中国外交部副部长刘振明说，我们应该中国政府有权利也有能力啊，收复被周边国家非法侵占这些岛礁的，但是我们没有做，我们保持了极大的克制，我们目的是为了保持南海的和平稳定，所以保持南海和平稳定也是我们做出了很大牺牲的。此外，南中国海的主权争端虽然没有列入正在菲律宾首都马尼拉举行的亚太经合组织领导人会议的正式议程，但是会在会议之外得到讨论。除中国之外，其他一些国家或地区，如越南、菲律宾、马来西亚、文莱和台湾，也都声称对南中国海诸岛或部分岛屿拥有主权。南中国海是重要的国际航道，据悉，每年途经这里的海运贸易额高达5万亿美元。美国之音 VOA 卫视新闻报道。